要自己控制啊，前面也可以故意塞车啊，都可以。听不到。哎，不能超车。我看中这一颗，我好停。也不能让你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先头可以自己控制啊，但是要看起来最后面两个比较危险。哎，他给我们绕了10圈他。因为我们跳的音乐都很长。可是我觉得播音乐的应该要那个。都有听到音乐哈？有。快走！没有。怎么那么重？哎，你快跳！很恐怖哎！再把那个超过来就是，你就不用当头了。好停吗？还有哪一个？太快输了吧我！哎，这上水放太严重。啊，你要烧哪一个？要烧哪一个？好，那再三一颗。哪一颗？要烧哪一个？你都从这边开始烧石头。好像上这个石头，好，然后再就从然后再送这颗石头。所以现在剩这一颗，现在剩这一颗石头，剩这颗石头。剩这一颗。剩这一颗可以。三那一颗，剩这一颗。剩这一颗，我还有广告。我要广告问题，该买 Premium。成本太高，成本太高。开始了。哇，上去！现在就开始了。还要跑的。好累。我就看你们可以跑几次。没关系，来个反方向好了，混淆视听。哎呀，不是，我还有反方向的。他会让他们看不到你按手多按。那个是停在这里。可以录像哦。帮你下这样吗？还有交换宝，对不对？来回场。好像越来越紧张。怎样？觉得好了吗？我觉得好位置了。好累哦。那边做错了。本来就没有这边一起。在。我们有很多那个。好，下一个。还好我们刚刚第4场就输了，石头都没了，石头都没了，来，石头都没了，哎，石头都没了。你就看那个有没有做到？哎，所以这一排就剩这里跟那里。对。所以到这边会很雷，就对。到这边你们就故意跑快一点。所以我觉得播音乐的人应该要闭眼睛。有啊，可以录啊，有，继续啊，继续啊，好，开始继续，开始。继续哦。我们3个可以故意那个，故意在那边乱拿手机，看是谁拿。看位置是一样嘛？哎，花莲王来，花莲王来。哎，先看敌对剩谁啊？两个石头没有了，两个石头没有。对，1、2。这里都没有。对啊。现在是要。这一半都没了。我们都还在。我们这5个都还在，因为我们在去来的。